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张嘉麟张医师，欢迎大家又收看我们狂医秀节目。今天呢非常荣幸啊，来到国内一个非常大师级的一个细胞制备中心，叫做天明精准细胞制备中心。它是国内一个我们做免疫细胞及干细胞的一个非常尖端的技术。那么站在我旁边是叶明公，前卫福部食药署署长叶明公叶署长，也是我多年的好朋友。那今天呢，我想问他很简单的几句话：你在细胞这方面有这么好的成就，可以跟我们讲讲台湾的细胞在目前这种配置上跟前途前景，到底有什么样的展望？台湾的这个细胞呢，在108年特管法通过以后，在世界上算是很蓬勃的发展。那台湾的细胞及基因治疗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它一定是有医疗机构来负责申请，有合格的医师被训练以后来执行，并且有那个符合品质报告的这个细胞间细胞厂来制作的产品，每一批必须要报告，而且这个价格呢由国家公定审查以后提供，这样提供既安全有效又有保障的产品来确保国人的安全。那目前呢在国内的执行呢效果非常不错，算是我们台湾整个生技业里面一个新的一个机会。对，所以我想这个是非常严格的审核了。那因为叶署长过去在公部门里面呢制定了很多相关的法律条文，也因此在台湾因为有这个产业的蓬勃发生，我们要非常感谢叶明光叶前署长在任内啊大力推动这个细胞的这种产业发展。那我想他在这个领域里面呢，在这种备制方面是我们全台湾应该是数一数二的。那今天呢非常高兴访问到叶署长，希望以后我们还有机会来请他跟各位观众跟全世界的观众朋友讲一讲有关台湾细胞在世界上占有多么好的领导地位。好，那一些希望大家以后呢能够希望看到叶署长跟我们讲讲非常精准里面的内容。我们今天很高兴他来到精准细胞配置中心，那里面的细胞的设备是全台湾可以说是全球呢最好的一个场所跟技术啊。那我们今天到这里啊，很谢谢叶署长，谢谢。看了以上我跟叶明公前署长的访问片段之后，很多观众朋友就会想知道什么是细胞疗法，细胞疗法对我们有什么样的作用与好处，它的前景未来对于人类的疾病有什么样的深远影响。我在这里举个小小的例子告诉各位，你可能有一些经验，比如说不小心手被割破一个伤口，或许擦擦药包扎一下几天就好了。可能你在街上骑机车被撞到不幸骨折，送到医院以后医生帮你做骨头的复原手术，打个石膏，也可能几个礼拜几星期就复原出院了。如果你很不幸被一个重物撞击，或是从高处落下之后造成你的神经瘫痪，这个时候麻烦就来了。因为神经的损伤，尤其是我们中枢神经的损伤，它是一个永久性，一辈子没有办法马上复原，甚至于根本不可能复原的重大伤病。你也有可能因为高血压糖尿病造成严重的脑中风并发症，变成一只手一只脚不能行动，瘫痪轻瘫。你有可能因为冠状动脉的阻塞造成心肌梗塞，这两种心血管的大疾病也是会跟随你一辈子，永远甚至于都没有办法复原的重大伤病。以上我所讲的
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可能你从小小的不注意，到突然间医生告诉你，你得了癌症，而且是第四期已经援助转移的癌症，那种消息会宛如晴天霹雳一样，让你无法接受。癌症不只影响你个人的生死，也牵涉到家人他的照顾、悲哀以及伤痛。我刚刚讲的这三种情况，包括意外的伤害造成的瘫痪，包括脑神经血管以及心脏冠状动脉重大的血管堵塞造成的行动不便，以及癌症造成的重大的一种疾病，在过去的情况都是没有非常好的药可以医治，医生可能会告诉你保守治疗。我曾经在神经内科病房待过了几个月，各位知不知道神经内科医生他最大的工作就是做诊断，但是一诊断出来之后，神经内科的病人几乎没有什么好药可以治疗。当然近几年来医学的发展，我们有很多非常好的药出现，但是过去在我们当住院医师总医师的时候，可能中风的病人医生会开给你化痰止咳帮助消化，病人会问，我是中风病人，你开给我这个药有帮忙吗？事实上他根本就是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治到疾病的核心，也没有办法治愈。所以过去对于这些重大伤病，我们就只能症状治疗。所以最近的一二十年，由于科学医学技术的进步，所有的科学家、所有的医师、所有的心理治疗师、所有的团队都会把一些以前没有办法治疗的重大疾病寄望在细胞治疗的身上，这是我们人类疾病未来的一个新的希望。再来，大家就会想知道我们怎么样进入到细胞治疗。首先我跟各位谈到免疫细胞的治疗。什么叫免疫细胞？所谓的免疫细胞就是存在我们体内的白血球所衍生出来的一系列细胞，它负责照顾我们身上的病菌、病毒、细菌的防卫以及消灭，更重要的，它会负责我们体内将一切突变及癌前细胞化生细胞即将转为成癌细胞或是已经转为成癌细胞的这些不良细胞负责去围堵、去消灭它，让这些不好的细胞自我凋亡，这个就是我们免疫细胞的功能。如果你是一个癌症患者，医生评断你适合做免疫治疗，首先我们会希望将病人抽血，每一次抽30到50cc 的血送到实验室，这个实验室也必须是卫福部合法申购通过细胞培养所谓 GTP 实验室，做2个礼拜到3个礼拜的免疫细胞增殖培养。卫福部在107年9月公告特管办法，包括癌症及细胞再生都在纳入范围之内。所谓的免疫细胞疗法，就是希望大家及早认识预防医学，早日做好养生保健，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所有重要的日常健康生活保健常识哦。